大家好，今天咱们做一个冬瓜肉片汤，简单好吃又好做。矮冬瓜准备一个，冬瓜去皮去瓤后切成小块。下面准备一块猪肉切成肉片。接下来锅中热油，我们来炸一个鸡蛋，吊个汤。鸡蛋炸至略微焦黄即可捞出。锅中下入少许底油，放入一个大料瓣，再放入大葱炒出香味。接下来加入清水，然后把炸好的鸡蛋放入锅内，大火煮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腌制一下肉片，放入盐和味精，再放入少许鸡蛋液，然后用手抓匀，再来上一点淀粉，抓匀后即可。汤熬成这个样就可以了，奶白奶白的。然后放入肉片，再放入冬瓜，放入盐和味精，大火煮5分钟即可。这个样就可以了，我们将它倒出来，盆中加入少许胡椒粉。就这样，味道鲜美的冬瓜肉片汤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可以在家试一试，简单好吃又好做。